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呼吸系统是由鼻、咽喉、气管、支气管和肺等构成。支气管和毛细支气管是自呼吸道开岔，并达到我们的肺，以帮助呼吸。支气管炎就是支气管发生炎症。咳嗽和咳痰时间长了就会发生支气管炎。支气管炎大多是感冒并发症，上呼吸道感染的细菌或病毒患上感冒后，时间长了，细菌或病毒侵入到支气管就会得支气管炎。儿童或免疫力差的老人容易患支气管炎。患支气管炎后会发烧、咳嗽，到了一定的程度会咳嗽得连肺都疼。这是因为肺里出现炎症，咳嗽自然会很剧烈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小茶方，消炎抗病毒止咳超级棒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5颗肉桂，肉桂本身就是一种比较常见的中药，在目前的医学上有很多人都在使用，但是大部分的人都不了解所具有的作用。肉桂中含有特殊的物质，具有镇静降温的功效。咳嗽有痰患者可用肉桂煎水，当中的植物油被吸收后，可稀释痰液，促使痰液排出，从而起到止咳的功效。肉桂的味道也较为独特，在一定程度上可以刺激嗅觉，能够促使胃黏膜分泌增加，肠胃蠕动速度变快，健胃效果十分不错。肉桂具有一定的温暖效果，一般人吃后能促进体内血液循环，也能增强人体抗寒能力，可以有效地缓解手脚冰冷的现象，特别是在寒冷的冬季更加适合有效缓解各种不一样的症状。胃是人体最重要的消化器官，如果发炎，人体的消化功能会下降，会出现腹痛。如果多吃肉桂粉，可以有效的预防肺炎，达到促进消化的作用。因为肉桂粉不仅可以修复受损的胃黏膜，而且还可以消除各种细菌。下面准备1块生姜，生姜不仅是常见的一种调味品，同时也是药用价值很高的中药材。性质大热，除了可以温补身体之外，也有很多其他的作用。一、增进食欲，促进消化。生姜具有增进食欲的功效，因为生姜当中含有大量的芳香挥发油，而且含有纤维淀粉，能够有效地缓解身体疲劳以及腹胀的症状，达到很好的健胃效果。另外，生姜当中含有的辣素会对口腔以及胃黏膜产生刺激，促进消化液分泌，让肠道的蠕动能力增强，起到更好的消化作用。2、活血驱寒。生姜对人体的呼吸系统以及血管运动中枢都有兴奋作用，能够加快身体的血液循环速度。3、抗菌。生姜有抗菌的功效，其对伤寒杆菌有着比较明显的抑制作用，多用于治疗这一类细菌所引起的急性肠胃炎的疾病。4、生姜还有助于抵抗感冒、咳嗽，能起到抗炎、抗菌的作用。很多人在吃生姜或者是用生姜治疗疾病的时候，往往喜欢将生姜皮削掉，这样的话生姜就不能发挥最大的功效。所以说生姜是不能去皮的，清洗干净直接切片即可。接着准备5颗丁香。丁香是一种花，除了可以观赏外，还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。1、温中降逆。丁香气味芳香，可以起到温中降逆的作用，能够用来改善因为脾胃虚寒导致的食欲不振、呕吐、腹泻等症状。2、补肾助阳。丁香入肾经，可以起到补肾助阳的作用，能够改善肾虚引起的阳痿、早泄。3、抑菌杀菌。丁香中含有丁香油、丁香酚等物质，可以起到抑菌杀菌的作用，对于大肠杆菌、幽门螺旋杆菌、链球菌、
都可以起到辅助效果。4. 抗炎镇痛。丁香中的丁香酚以及挥发油等物质可以起到抗炎镇痛的作用，能够用来治疗关节跌打损伤等症状，对人体健康有益。我们加入清水把丁香清洗干净，放在一旁备用。众所周知，柠檬是一个好东西，它所富含的各种营养物质对我们的身体大有帮助。1. 化痰开胃。柠檬性平，有化痰止咳、生津健脾的功效，对治疗支气管炎、百日咳、维生素 C 缺乏症、食欲不振等问题都有奇效。柠檬的果皮富含维生素 C， 维生素 C 有抗菌消炎的效果，在体内发挥的作用如天然的抗生素。很多人长时间的工作或者学习之后出现胃口不佳的现象，这时泡上一杯柠檬水，清清爽爽的味道让人精神，打开胃口。2. 清热化痰。中医认为柠檬皮具有清热化痰的功效，与柑橘相比效果还要好。夏季在喉咙不舒服或者咳嗽痰多时，取柠檬汁加小量食盐一起泡水，代替白开水日常喝，可将喉咙的浓痰稀释并顺利咳出。清洗干净的柠檬，我们把皮削下来，柠檬皮不要丢掉了。把肉桂、生姜、柠檬皮、丁香放入锅中，再加入800毫升的清水，开大火煮开，煮上20分钟。这个时间，我们将刚才的柠檬挤出汁水。柠檬汁对感冒和喉咙痛非常有帮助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现在锅里面已经煮好了，把柠檬汁倒进去，搅拌均匀。我们只需要里面的汤水就可以，将它倒入杯中。喝的时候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一点蜂蜜，趁热就可以饮用了，每天早晚喝1次。这道茶水是极好的天然祛痰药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